嗨，大家好，欢迎来到维珍会客室。这里有 J 跟小花。J，请跟我们的听众朋友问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J，可不可以一样哈？我们还是请你简单介绍你自己、你的信仰，还有音乐学习的一些背景，以及什么时候你开始在教会带领音乐敬拜。我是从小在基督徒的家庭长大的，嗯然后大学团契的时候，因为有机会接触音乐侍奉。那就开始会摸一些敬拜的诗歌。那主要带敬拜的话，是到出社会以后，我才开始参加教会的领导主日的崇拜，还有敬拜部的施工这样子。是，不过也是有一点点从小的一点音乐的背景哈，有学习一点简单的乐器的背景哈。我们是。上一集节目当中跟 Carol 有谈到，就是如果主领哈都在带新歌，或者很容易啦哈，其实难免换做我自己也会哈，会比较想带自己喜欢的歌哈，那其实就会让会众没有参与感，无法一起享受敬拜。那我们今天要继续谈这个情况哈，就是教会是不是应该要建立诗歌库？比如说可以提供主题分类哈，那帮助会友可以熟悉，那也方便主领去选歌哈。我稍微讲一下，就是我们知道以前教会会有圣诗集或诗歌本嘛哈。以前我的年代，我年轻的年代，我们都是拿圣诗集、诗歌本唱诗歌敬拜。那有些宗派甚至有自己的诗歌集。那我大概注意到是1990年之后。后，你大概就看不到有一些圣诗集或诗歌本的出版跟发行，几乎就是没有了。这样哈，那当然就是再版一些旧的诗歌集有。那有关于圣诗或诗歌集，我们以后再请一些专家来跟我们谈哈。那当代的教会去建立诗歌库，好像没有人想过。可是我觉得是一个蛮新、蛮特别、蛮好的想法哈。那也似乎可以去解决我们前两期节目谈的问题。那我今天请 J 来我们现场，是因为 J 本身呢，他在过去教会主领敬拜的时候，他就为教会建立所谓的诗歌库哈。那我就想请 J 跟我们谈谈，为什么你会想到要去为教会建立诗歌库？有几个方面，因嗯为我们教会也算是算哼，嗯，是宗有派宗的，派是，的教会，那嗯所以我们自己是有出版过这个诗歌本，但哼，嗯哼，是呢，基本上据我的了解，就是几乎没有任何一个分会是在使用，嗯哼。那里面其实有很多的诗歌是非常好的，而且它的神学信息是非常精准的，那用这些诗歌来敬拜的时候，其实对弟兄姐妹的帮助是很大。但是呢，有一些会众会有一些迷思，觉得说，诗歌本是老诗歌，那所以老的就是过去的，是应该被汰换的，那所以就会想要唱新的歌。那所以几个比较新的一些敬拜的团体，像什么赞美之泉泥土音乐啊，这些就比较在最近这个过去10年左右会被传唱。那但是相对的，就是说有很多的老诗歌就没有这么的被大家认识，那我就觉得蛮可惜的。所以当我在建立这个诗歌资料库的时候呢，我们就把我们教会建立的这一本，应该说出版的这一本，诗歌本，把它也都建立进去，变成是 digital 的档案。那所以它就变成是一个主日崇拜的时候的一个选项。其实我觉得可能有些对于诗歌本时代比较没有概念的人哈，其实可能不知道，就是其实很多教会他们如果出版新的诗歌本的时候，他们会加入一些新的诗歌，现代诗歌，并不是所有的诗歌本都是所谓的这些老的 hymns 这样子。可是很可惜，就是因为后来90，我们已经大量的很习惯用投影片敬拜了。那就会变成好像诗歌本变成
被淘汰也是其中一个因素了哈，这样子。所以刚刚Jay 的意思就是说，把教会已经建立好的诗歌本哈，因为过滤过嘛，其实宗派有这个诗歌本，就是因为我过滤过一些东西，然后我觉得这些是我们要拿来颂赞主的诗歌。那所以你就是把它加上这些东西，那你加上去就是然后你自己再加一些新的诗歌进来之后，那你觉得就是说这个好处是什么哈？你的好处是什么？比如说你规划这整个诗歌库哈，可以帮助主领们哈在选歌的时候可以怎么样子哈？你好像还算过一个礼拜一年有多少歌哈？可不可以稍微跟我们讲一下？嘿，呀，其实这个好处就是得从缺点去看，缺点就是说，当我们没有任何依据的时候，或者是说没有一个共同的资料库的时候，每一次每一个主领他在选择诗歌上面呢，他就变成是可以无限上纲。嗯哼，那尤其每个人的个人偏好都不一样，他所熟悉的、知道的，甚至像现在很多是宗派不同背景的人聚集在一起成立教会。嗯哼，所以那个诗歌的多元性变成很广。嗯哼，那这个广度会造成就是说每一次每一个礼拜几乎每周都在唱新的歌。那其实不管是老诗歌或者是新的现代才出版的诗歌，你只要是不知道它就是新诗歌，是就是新歌，没错，对对，我刚信主每一首对我都是新歌哈，是，对啊对啊。所以说我们也发现就是说，当这些老诗歌你在编曲上面如果是能够有好的规划的话，对大家来讲现在的人其实是非常能够接受的，是，所以老诗歌新诗歌的这个彼此的排斥啊，在教会里虽然常可以看到，是，但是在我们教会就是我们自己去实行这个诗歌资料库以后，我发现这个界限就不见了，而且是 很容易被接受的，是，对对，因为你至少让大家知道说，哎，我们就唱这些歌，那它的好处好像你说的嘛哈，对不对？就是我知道你先前跟我提过，就是一个礼拜其实一个月4到5次这样的敬拜，那你就唱16到20首歌，那你可以重复，可是你也可以使它就是有规律性的或者有计划性的来推出哈，包括当然会配合讲到信息嘛，对不对哈？那有些诗歌怎么放进去，所以这样会使得长期下来，哎，好像会众是被引导的，好，有顺序的，好，有规划性的，是比较有秩序的，对，有秩序的，可以学更多的歌。你刚刚讲一个很好的定义，你说其实对任何人来讲，管他圣诗或者是现代诗歌，我只要刚信主，我对教会所有都不熟的时候，每一首对我通通是新歌，这样子，对不对？好，这样子。对，而且看那个带领的人的编曲方式，他是新诗歌也可以被唱得死气沉沉，会以为是老歌。那很多的新诗歌，像天韵有编一系列的这个圣诗，他把它和弦的编曲方式非常新颖，非常的能够被各层面都接受。是，我记得你也讲过一件事，就是说那个如果诗歌本经常提供的就是所谓的五线谱哈，那好像对有一些学乐器哈的人，他如果不是说真的很熟悉音乐的东西，其实有一些乐手他可能并不知道这里要弹什么 chord 这样子，那对他来讲，那个五线谱来讲，可能他的发挥或者他的弹奏哈，可能都会有一些限制。那你觉得当你建立这个诗歌库之后，在这方面就是说可能还是有五线谱，可是你怎么样子帮助一些乐手哈，乐手特别是帮助乐手们可以怎么样子来更好的带领敬拜。我想这个是两个层面，就是说一方面因为老诗歌本多半是五线谱，所以有一些刚学乐器的人他没有办法视谱能力这么的好，所以对他来讲这些五线谱的诗歌本会让他觉得有压力，是很好玩，但是、这个、是对，但是呢就确实如果有这个和弦的标记的话，对许多初学者
是比较容易上手的。是，那所以他不需要到音乐程度变成非常的厉害，他就可、嗯、已经可以参与教会的敬拜的事工。是，所以在建立这个诗歌库，一方面就是说你具体的知道你有哪些选项可以使用、嗯、不会是说每一个主领他自己有一个诗歌库，然后彼此的都不一样，你有这首歌我没有，我有这首歌、嗯、你没有。是，而且我觉得你有一点、嗯、你有一个观点哈，可以稍微再跟我们多讲，就是你认为其实这其实也是上一次哈，就是上一集里面 Carol 跟我谈的，就是我们谈到当我越熟悉这首诗歌的时候，我们越容易帮助会众会专注的敬拜哈，你可不可以也分享一下？是呀、yeah, 所以这个跟你刚刚提到我之前讲这个比如说我们一个礼拜有四首歌是好了来做这个主日，我们光讲主日的崇拜，是一首歌就要练很久了，然后你有四首歌，那你一次的崇拜其实那个乐手对这首歌的熟悉度大概就是三到五个小时了不起、嗯、那已经是非常好的，但是一个月你这样子四五个礼拜，四四十六，四五二十，对不对？你大概有16到20首歌，20首、嗯、而且呢，我们通常很多教会是用季度来看的，一季一季，一季三个月、嗯、你等于说如果以20首歌一个月，那你光一季就得学60首歌、嗯、哼，而且60首歌许多主领又不喜欢重复、嗯、哼，所以他这60首歌真的是扎扎实实的新歌，嗯、那对乐手来讲学得很，就 每个礼拜都得花很多时间练习，而且这首歌还没有熟到透、uh-huh. 还没有到能够 enjoy 可以去诠释、uh-huh. 可以享受在敬拜里的程度，是他只是能够弹对、uh-huh. 那这个程度上我觉得就有差，那所以在这种状况里面、嗯、其实 你如果说光乐手都没办法享受在敬拜里的话、嗯、那更不用说会众。是，我觉得 Jay 讲的这一点非常的好，就是说我们上个礼拜谈到到底新歌是什么，可是 Jay 这时候更清楚的指出一点，其实如果乐手弹起来都很辛苦，他都不是很确定的东西，他没有享受，其实会众也很难享受哈，这点我稍微跟听众朋友补充一下。像我们其实维珍的诗歌都是现场录制，那我们知道有一些乐手，如果这首歌对的，因为我们也尽量会找一些网上没有，就是 YouTube 上没有的歌来录哈，只是希望帮助推广更多诗歌而已。就我们发现说是，如果乐手不熟的诗歌，他的感动不够的时候，真的弹起来那整体的感动都是不够。我想这个也不是只有我们哈，所有人都一样。所以我觉得呀。我觉得 Jay 在谈到这一点，就是新歌其实常常是对一个人不熟悉的歌，而不是一首新创作的诗歌，哈，这样子。所以你针对这一点，也就是说讲到乐手本身就要能够去熟悉。那么对于会友来讲，是不是也是刚刚讲到他们可以因为熟悉哈，然后可以对这些诗歌能够明白更熟悉以后，他更容易去唱哈。他第一次可能在学歌，第二次熟悉一点，第三次他可以唱的自在一点，然后最后他可以投入这样的享受。你的构想是不是就是这样子？所以说，基本上我当时在建立这个歌库的时候、嗯，我一方面也是跟所有的主领沟通过，就是说，我们一首歌的新歌的推出的时候，我们需要是。有一个共识、嗯、然后比如说这一首歌第一个礼拜的人他是把它当作序乐来处理、嗯、然后第二个礼拜的人他可以开始说在序乐然后在第一首、这样子继续的使用，是，那所以当你唱到第四个礼拜的时候、会众开始熟悉这首歌了、他们开始可以很放心的甚至闭眼睛、的在这个诗歌里面、他已经不需要去好像唱卡拉 OK 的一直去盯着那个字幕字幕，对，那我觉得一首诗歌真的就是要到你可以
朗朗上口，朗朗上口，不需要花脑筋的去、去诠释的时候、你才能够真的是定睛在神 的身上、然后把这样子的诗歌变成是你的祷告给献给神。 我在想是哈 Jay 提出的这一点真的是、可能我们比较习惯于敬拜的人，你敬拜久的人你可能还好，但是我们真的要为很多他还不习惯敬拜，不熟悉敬拜哈。那所以呢、主领在选这些诗歌哈，如果能够是经过诗歌库的有计划的推出的时候，让他们可以朗朗上口，然后情感上面易于去跟上，然后可以在灵里面去享受的时候，他就真的是献给神的这样的祭哈，就可以达到这样子。我觉得真的很棒哈，好像我们都没有想过这样的东西，或者有人想过可是没有人实际去做过。但我就想问 Jay 说、那你在建立诗歌库的时候哈，就是说当然有好几个问题哈。第一个是因为你刚刚讲到你跟竹林讨论，那一开始有没有遇到比较反对的声音、觉得哎、我不要啊啊，我就是比较有感动哈、那有、对 OK 好，可以分享一下吗？是是，有在选歌上面、有些竹林会认为说他选歌是靠圣灵的感动，他不可以被限制，限制他应该要他要带什么歌就带什么歌。是是、但是事实上如果我们真的有去思考每一首诗歌它的、文字啊内容，它神学信息上所做的表达、就是这些作者他在做这些诗歌的时候、他背后的目的意义其实很多时候是不同的层面。是是，你比如说是、福音性的诗歌，它是针对于还没有信主的人，有的可能是在告诉你神是什么样子、有的可能甚至是在跟你讲时间的宝贵而已、那所以这样子诗歌跟这种真正的是在、至圣所的敬拜完全的没有想到自己，只想到神、你真伟大，我灵歌唱你真伟大，这种只人跟神一对一直接的关系、那种敬拜、我想深度是不同的。是，刚刚你在讲的时候我就想到，就是说其实这个人虽然他有他的感动，但事实上他不是去坚持，就是说如果大家都同意嘛，既然所有主领大家都同意说好我们来建立教会诗歌库，那其实他可以建议这首歌放进去诗歌库，而不是去坚持他就要带这个，我不需要从诗歌库里面。因为既然建立一个诗歌库是让大家可以就像你刚刚说的几个优点哈，循序渐进的教导哈，学唱到很能够投入敬拜当中，看起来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计划跟想法哈。那所以事实上还应该是可以建议的、对还不对，对吧？是，而且我当时在推行的时候我是召聚所有的竹林、然后就是把这个会众们都在学新歌，还有乐手们 也都在学新歌的这个状况让大家发现。因为这个一方面是会凸显，就是说很多的乐手他如果是这样子长期的、一直是这样新歌的状态、其实他们所要付出的时间的代价相对的也比较大。是，那所谓的教会里面大家会 burn out 这种状况，对、也比较能凸显，因为很多教会他们的乐手是有限的。对对，所以我当时在 推行的时候我就让这些主领们他们去、一起来讨论，就是说怎么样子缩小这个一季里面所使用的诗歌范围。那最后我们 缩小到大概三十首歌左右。三十首啊，一季吗？一季三十首？对，就这一季都唱这三十首是不是？没错没错，帮助这个教会开始有一个一体性的、熟悉的诗歌。哇，不会是所有的人都不会、而且呢也针对牧师这一季所要、传讲的信息、我们可以有比较多的比较贴切的选择。所以你们几乎是在一季的开始就先把这三十首从诗歌库里面抓出来，是这个意思吗？没错
哦，很好，很有意思哈。那对于会众来讲哈，我在想，就是即使他们一开始不知道有三十首诗歌，可是因为慢慢的循序渐进，像你刚刚说的，那就越来越熟悉，也可能越唱越有感动哈。听起来蛮棒的。那我想知道是你实际操作之后，请问敬拜团队他们的反应是怎么样子哈？操作一段时间，那对于会友来讲哈，当你们这样实际操作一段时间之后，那他们的反应又是如何呢？其实这个部分，反应是很好的。真的是有两个部分嘛，一个部分就是乐手们，我做一个比喻，我们在画画的时候，你让这个插画家他在五分钟内他要画完这一幅画的话，他可以在五分钟内画完，因为他这就是一个完成度，五分钟的完成度跟十分钟，你给他十分钟图画完，你给他五十个小时的时候，他五十个小时是五十个小时的所谓的画完，这个完成度是都是画完，但是他的能够诠释能够表达出来的细致度差别上是很大的，那所以说当一首歌如果能够重复的被传唱的时候，第一个会众他们印象加深，而且他们对于这个歌词的感受还有这个使用来祷告的这个贴切度一定是提升，第二个是乐手们他们在这个每一次的练习上面他们的那个深度对这首歌能够你开始你看那个吉他手他可以闭着眼睛弹了，你看那个鼓手他在打的时候他也比较能够抓对所有的那种特别需要hint 出来的一些点，就是整体团队的默契会提升，而且敬拜的质量会提高，那其实这个对于服事的人是很大的鼓励，然后对于参与敬拜的人是对更是，因为你就看到很多人他开始比较能够不被这个投影片上面的字所拘泥，是他可以闭着眼睛唱了，就是说这些你看得到的跟原本他不熟悉的话他就眼睛张着，然后他不会唱，所以他只能盯着看，然后盯着看，哎，就下一首了那所以如果是那样的话就失去那敬拜的作用。哎，我觉得听起来你是一个很重视诗歌的敬拜，在这个敬拜团体里面要一起同心领受一起来诠释的一个想法，可不可以谈谈你的这个看法？是，就是说因为一首歌啊，如果我们只是会唱那个其实是一个基本的水准而已，一首歌如果它需要到诠释呢，它需要经过说熟悉，非常熟悉以后它才能够熟练，熟练以后你才可以去思考说这首歌里面的起承转合还有它的歌词的含义是什么，作者在做这首歌他想要表达的是什么，跟神的关系是什么，跟人的关系是什么，那这整个都能够驾驭的时候 你才能够达到这个所谓的诠释，那实际上在敬拜里面我觉得最 ideal 的就是说敬拜团队跟会众都一起到达这样子的一个程度的敬拜。对对，我其实理解你刚刚在讲的 part 是哈，我听过有人说，他说他觉得是台上的人自己很沉醉，他说他没有感动 OK 好，那我觉得你想要讲的就是说当我们可以试着有诗歌库可以带领循序渐进的时候，乐手熟悉的时候带动的会友也熟悉，所以我觉得我们过去很少听过就是说原来我们所有的人一起在一首诗歌上面是一个同心合意的诠释哈，这就跟其实我们在解经上面哈，你经文都不熟你是不可能解经的对不对哈，那歌词的熟悉旋律的熟悉都有助
于帮助我们，这样整个的敬拜才是同心合意在神面前献上。我觉得其实 Jay 今天讲出来这个 part 就是很重要的，就是当我们常常在讲说，哎， corporate 就是团体敬拜，也其实是每一个人站在上帝面前自己在唱，对不对？好，自己在谈，可是你怎么达到那种合一的敬拜，我觉得这个部分就很重要，因为我们都很熟悉，都很有感动，都可以一起献上。哇，我觉得 Jay 今天讲的是对我们大家有很大的启发跟帮助哈。那我相信我们的听众会很想知道，就是那你怎么规划跟分类你的诗歌库，按照什么来排或怎么样来分类呢？是我们当时建立的时候，第一个就是说我使用那个 cloud 的这个功能，它是这个 drive 叫做那个 box.com， 它里面有一个 sorting 的功能，那就更能够帮助我们来规划这些曲目，比如说按照字数来编排，这首歌是三个字的五个字的是不是歌名嘛，歌名，所以如果主领记得这首歌的字数，他就能够找到这个歌。然后第二个 reference 是调性，它是 A 调还是 G 调，然后再来第三个是它的性质，就是它是一首福音诗歌呢，还是它是关于圣餐的，是圣礼的诗歌，圣礼的诗，还是悔改，还是祷告，还是祈求，还是赞美，它或者是主持对象还有节期，这些都打进去。主持的话是这个你我他嘛，是，那其实这个部分我觉得在敬拜当中是蛮重要的，就是当你已经带领会众越来越投入在敬拜之中，结果你开始唱一首有一位神突然变成第三人称去了，开始变成不是在对神敬拜，对神唱歌，是，那就很奇怪，很奇怪哈。我觉得 Jay 这一点是呼应第一集 Jack 讲的，就是那个代名词都不一样，你怎么把它凑在一起？这样，那你到底神现在是旁观者，还是那个我们的敬拜对象？哈，我们在述说的，对，哎呀 ，That's good， 呀呀，主持对象也是你其中分类的一项哈，那很棒哎，哎呀，是，对，还有，所以他神耶和华，耶稣。或者是圣灵，是这一些都是主持对象 的差异，是，那或者是关于婚姻吗，还是他是适合丧礼的，还是他是关于父母关系的，是家庭的，对，这全部都是不一样的，是时候会需要使用的。哇，可是做这个分类也不简单呢，因为事实上一首诗歌它可能在性质上面它可以作为礼仪使用，可它事实上也可能可以作为一个颂赞或者感恩的使用，是都是有可能啦，所以你会交叉分类嘛，对不对？对于这个，所以它是有重复性的，对。哇，我觉得我真的觉得哈，就是说我们一直说我们为真事工不是要来教大家，我们也没那么厉害哈，但是我们就是收集很多人的经验一起来分享这样子哈。那我最想听的你最后一个经验，就是你当时从你开始哈有这个构想哈，那你去推动它，你怎么推动的？那你花了多少的时间去让别人认同你这样一个意向或者一个理想哈？你花多少时间，然后到真正建立这整个诗歌库起来可以去用哈，你花了多少时间？是。应该这样说，因为 我本身是敬拜部的负责人，所以我在推行上会比如果你只是敬拜团队的一个成员，可能我相较之下我会比较简单一点，是因为我比较好招聚人，然后推广我的意向，是，然后带领这些族灵这样子，但是如果是一般弟兄姐妹，那相较之下你必须先说服带领的人，那是另外一回事。我就从我的经验来说，我那时候大概就是花一个月的时间，在这个一个季度的开始之前，我就先跟所有的主领都沟通好了，还有这些乐手都沟通，个别沟通，然后我才开始办这个有点类似 seminar 一样，一个讲习，对，把这个需要
还有负担告诉大家、嗯、然后告诉他们我实际需要做的事情有哪些、嗯嗯、那所以在这当中他们就是等于是一起参与这样子的规划，是、嗯、对，这就是大概一个月的时间。那接下来这要开始要扫描啊，然后 把这些每一个人有的歌库、啊、全部汇整在一起、啊嗯、然后这个我们的诗歌本那个这个工大概是最大的、嗯、可能大概五六百页，是那要 一面一面的去扫、啊、这都是弟兄姐妹的辛劳，是是是、啊、然后每一首歌扫描完以后要在这个档案里面去归档，那我们就需要有人去把它按着调性归档，然后有的人 去 tag 他说这是福音诗歌是或什么诗歌，对、哦、我就把这些 tagging 的工作分散下去让不同的人来做。那这样子花多少时间啊，到最后整个建立起来一年要不要？大概一年，对，真的吗？是要一年哈，哇，真的是浩大工程哈。可是我听起来我觉得这是一个好方法哈，因为、嗯、就像你们在建立诗歌库，因为诗歌库是可以不断扩建的嘛，对不对？是，它 digitalize 之后是最好用的哈，不是诗歌本。那我觉得诗歌本所以我觉得一件事就是我们可以把所有的歌都放进一个诗歌库里面，让大家可以很好的来使用，这真的是一个很好的 idea， 而且让大家同心哈，这个好像有点解决了我们第二集的谈到的问题哈，青菜萝卜各有所好哈。可是我们就把青菜萝卜都放进来，可是我们同意一件事情，我们这一季唱多少歌其实不分老歌新歌哈，而是能够配合教会季节性的主题讲章的或 教会的主题，一起来选好这三十首，然后在这一季里面我们熟悉一些诗歌，选三十首出来之后再从这三十首选嘛，对不对？没错，这样一开始就是先从三十首，所以他们先把三十首搞定以后再去做后续的，所以其实时间也还算宽裕，就是大家需要尽责这样子。对，哇，我觉得 Jay 我们非常感谢你哈，能够给我们这么棒的，就是我相信你也会觉得这是你从神那里领受的哈，然后这样子来在教会实际的操作、嗯、也让教会实际的蒙益处哈。我觉得今天听这一段真的是很棒，我相信对我们很多主领或者教会可以有很大的帮助。如果弟兄姐妹还有什么进一步有关于教会建立诗歌库的问题，欢迎写信来哈，写 email 来问我们哈，那我们会请 Jay 回答就是了，这样子哈，是是是，或者请他们的同工来回答。我们真的很高兴今天可以这样子跟大家分享这个题目，非常谢谢 Jay 来到我们的节目中，还有机会一定要请 Jay 可以继续来分享。OK， 我们今天的节目到这里 ，OK， 大家拜拜，谢谢，谢谢。